隔着这样子的。哎呦，立刻不用啦。不用啦，知道了，很简单的啦，没有东西。剪啊，那个短条形。差不多蒸20分钟就可以了。蒸了，它的那个洋葱也是可以吃的哦。哦，这洋葱很好吃的哦，甜的哦。洋葱也是有效啊。他阿腾应该不吃了，所以你就不要管他咯，就给他喝那个汁就可以了。你就这样白做。咳嗽什么啊，可以吃的哦，可以吃他的那个肉，他都会好一点的。要不然你就等给阿玲吃咯，他甜的嘛，反正。可以。这样子，不用放进去，等下你很难拿。哦。你很难拿的，这样子你比较容易拿上来嘛。等一下，就这样就放在那个。来，我帮你拿走。哦，好了，20分钟后，这个葱头熟了。熟了吗？是这样的吗？是。有刺吗？有刺吗？很少这样子的。起来好像没有刺，没有刺。有了，很少。熟了的嘛，软嘛，可能没有刺。哦，有一点点刺哦。这是水哦。哎，下面这个就是水咯。水咯，你看冒烟呢，你看到烟吗？热的。这等下给阿玲吃就可以了。阿玲吃了就这拿走。好。